OK， 现在我接着教大家怎样就是进行一个对照分析，就是说客户第一次那么来我们店家诊断完之后呢，那么做了一个疗程之后，那么第二次再来复诊的时候，那么一个对比的一个操作啊。那么首先我们也是进入软件。那么进入软件之后呢，我们还是点击什么呢？他上一次那么输入的客户信息啊，然后点击进入诊断。那么进去之后呢，我们先再拍一张照片。那么拍照片的时候呢，我们要注意啊，它这块是有个十字定位的，咱们最好呢是按照它上次那个位置啊，看好位置，然后再进行拍照。OK， 拍完照之后呢，我们再重新选定一下分析区域。这个分析区域呢，它第一次啊是什么样的区域？那么第二次它再照的时候，它这个区域呢啊也是按照它第一次的。所以说，按照它那个第一次之前呢，我们再把它比它第一次的分析区域呢再大一点啊，再大一点。那么大一点是为了什么呢？是为了它的总体的综合的一个什么呢？一个分析的指标呢变大变小啊变小，因为这个分析区域呢越小，它的总的结果要越大。那么分析区越大，那么最后的分析出来的结果越小啊。所以说他客户在复诊的时候，咱把这个分析区呢啊相对的拉大一点可以了。然后呢，定量分析、数据分析。那么分析完之后呢，啊咱们也是一样的，这7个气象指标再给他讲解一下。那么呢，第二次再给他讲呢，就不用给他讲太详细了啊，就不用给他讲太详细了。然后呢，分析完之后，咱直接给他看报告。OK， 分析完了。那么这时候呢，分析完之后呢，咱的气象指标呢啊，简单给他讲解一下。讲解完之后呢，那直接给他看一下综合报告。那么综合报告当中呢，那么看一个年龄的变化，包括柱状图的一个大小。那么这几项给他看之后呢，啊，然后呢，咱们选哪个呢？选对照分析啊，对照分析。那么我们点击对照分析之后呢，会出现一个窗口，啊，这个就是什么呢？就是第一次跟第二次的一个对比。那么这个怎么操作啊？首先咱们看左边这一条，左边这一条。那么左边这一条呢，它上面是有日期的，啊，有日期的，啊，13/03/201433，这个什么意思呢？就是13年3月20号14点33分，他照的这张照片。那么这个是他第一次的，咱们点击一下鼠标左键，啊，点击之后，那么看啊，咱已经就是到他第一次分析图片了，然后把鼠标移动到左边这张图片上。额头这个位置空白了，点击一下左键，啊，这个时候他第一次照的照片就已经到咱们这个区里了。然后呢，我再点击一下咱今天照的，就是13年3月20号15点29分的啊，我再点击一下。然后呢，也是把鼠标移动到额头啊空白区域，然后再点击一下左键。这个时候呢，我第一次跟第二次的图片呢都已经采集到啊这个两个窗口当中了。然后呢，它底下有什么呢？锁定图区、开始分析跟退出。那么呢，咱们直接点击什么呢？直接点击开始分析就可以。那么这个时候，第一次跟第二次的一个对比呢，啊就出来了。那么它呢也是以柱状图的形式啊来表达的。那么看左边这个呢，就是第一次我拍摄的啊，第一次拍摄的。那么右边这个柱状图呢，就是我第二次的啊，就是我做了一个疗程之后的啊。那你看有色斑63、66，然后呢毛孔是
89、83，缩小度呢是93、89，皱纹呢是51、47，啊，这几项。那么当顾客看到这个柱状图的时候，他就会清晰的知道啊，那么我第一次跟第二次是否啊有一个明显的对比，就包括我正在使用这个产品，或者是店家啊你推荐给我这个产品，我做之后有没有效果了啊？这个用这个图片他一看就知道了啊。那么这个时候客户就可以清晰的说，哦，原来我做的这个产品啊是有效果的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就增加他什么呢，在咱们店啊，包括消费也好，或者是治疗也好啊，一个信心啊，这个就是一个对照分析的一个作用啊，可以了。好，当给他看了之后呢，啊，第二次的时候这已经可以了，不需要再看别的了。这个时候他就已经非常明确了，就 OK 了啊，这个就可以了。